今天我要做一件大事，我要给一个女孩送上一份珍贵的礼物，原价5000多，现在只要10块钱，挂在闲鱼上，送给你。我的女孩。昨天刚给大家介绍完咱河南产的钻石，今天闲鱼就找上门来了，说你天天在外边见识这么多好东西啊，你不知道给你的粉丝们分享一下。说得对。那咱们第一件重磅单品啊，就是我们的1克拉钻石。当当，你看看多闪耀，这是咱河南蔗城的培育钻石啊。虽然没有天然钻石那么贵，但咱的心意在这儿呢。反正都是碳嘛，一样一样的。看这小碳块啊，多美，光彩照人。现在10块钱，上车。接着哈，马上过年了，人家得给大家上点年味十足的东西，而且还得实用。我们甘肃庆阳的龙年剪纸，还有河北衡水武强县的木板年画。哎呀，我真的好骄傲呀！这可都是咱们国家级的非遗。如果不是之前去了现场啊，这些好东西你都不知道上哪儿买去。你看这个庆阳剪纸哈，剪法很精简，很粗放，就是大西北那种古朴的味道。而且这些图案也不是批量复制的，都是我们的非遗传承人马路老师自己设计的。这武强年画呢，是我从博物馆旁边给大家买回来的，用的杜陵木刻板，配色啊，你看非常独特好看。你看就这往家里一贴一挂，咱家过年的气质都跟别人不一样。这新年好兆头不说来就来了吗？这几个套装加一起都上千了，现在呢，在我这儿依旧10块钱。上车。怎么突然感觉我跟那个带货主播似的呀？太激动了。其实主要就是真的想把这些好东西真诚的分享给大家，别让大家光看我视频过眼瘾啊！你们可以点击评论区链接，或者上闲鱼搜索羊毛月加认证的这个就能找到我了。这里的每一件都是1000元级别，而且都是咱从当地人肉淘回来的，绝对属于是闲置的高端局，就当送给大家的新年礼物啦。除了这些，还有我平时旅行当中用到的一些好用的小东西，像是这个手持挂烫机、U 型枕、折叠泡脚桶、麦克风，还有这个戴森吹风机，全部10块钱上架到闲鱼给到大家。后续我也会持续上新的，大家可以关注一下。那接下来啊，是2件很漂亮的工艺品，广西河池毛南族的花竹帽，就是大家之前看我视频里那个把花竹帽做成台灯和包包的小姐姐做的。她这每一顶啊都是定制的，2个月才能做完，而且根本排不过来。而且就这种编织工艺真的是属于失传的边缘，哎，拿出来送给有缘人收藏了，其实还怪舍不得的。还有我们这把四川泸州分水岭镇的油纸伞，很多人都以为油纸伞是江南的，但你错了，油纸伞的老家真的是四川泸州，伞面就有一股桐油的香味儿，真的能防雨。还有干花工艺，就这俩东西拿出去玩当个拍摄道具，那可太出片了。你只要拿在手里，你就会知道这个质感真的完全不一样。其实本来还有这个四川宜宾江安县的非遗竹黄的，是大师一刀一刀在竹子上刻出来的，可是因为南北方湿度差异太大，你看这么好的东西在家里给放裂了。还有我们江西上饶鄱阳县的漆器，也是怕碎掉就没法给大家上架。还有好多生鲜，好多美食。哎呀，以后有机会一定邀请大家和我一起旅游，我们一起品鉴最地道的美食，感受国家非遗的魅力啊！对了，咱还有个福利哈，买到这些闲置的宝子们可以获得我的亲笔签名照，是不是超大福利？不会因为我送签名照你们就不买了吧？那就这样吧，我们闲鱼见，拜拜。中国最悲催的城市，有机场但没有航班，有火车站却没有火车，有码头却没有船在这儿停靠，这就是广东罗定。当我们走进只有这么大点的罗定机场，曾经热闹的航站楼已经改成了跳伞基地。说以前这个地方都开始放牛了，看上去很气派的火车站，如今却只剩下4条荒废的铁道。就连火车站的大爷都说：“你北京，你到你北京上这干嘛来？到这边玩来了？搁广州奔那呀东莞啦、肇庆了，你上这地儿看看，你上这地儿看啥来？”但这座似乎只能用破败、落寞来形容的小城，我对它却有种说不出来的感觉。就像我原是最讨厌下雨的，但在这里，云的灰、树的绿、房的白、朦胧的雨雾，却让这些景致错落得更有诗意。一片欣欣向荣的向日葵花海，却绽放在旧的有些发黑的大桥下。别人是桥下流水，而这里是水在桥上流。路边小店的油锅，也许是这里最热闹沸腾的，里面是炸虾堆、炸番薯。桌上是用碗扣着装的酱油味的白糕。而最令我没想到的是，这座实在是有些不起眼的广东小城，竟然是肠粉的发源地。肠粉居然是罗定市发源地。来呀，好多五色。这家店的招牌看上去就不属于这个时代，
走进去一看，里面更像是一个古董店，8块钱一大盘的肠粉，做法看上去和其他地方别无二致，但口感、调味却都很新奇。它这个皮很厚，有点像吃煎饼，像那个宽面条一样。我的天然的材料，没有什么添加剂啊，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再用买磨出来的，有那个老传统，很多工的，没有赚钱的爱好。我看您把店里装的也很漂亮，是像个古董店一样，感觉有那个文化，有先至搞那个肠粉好吃噶，有啲文化底蕴先得噶。你就会觉得好奇怪，做肠粉不为赚钱，却也要讲究文化底蕴，是因为这里也有着悠远的历史、浓厚的学风吗？罗定学宫曾是中山大学的旧址，一层层登上罗定文塔，上面还写着金榜题名，好像是越小的地方，生活在这里的人反而有一种谜一样的专注。而罗定这片土地，即使时间仿佛凝固了，它谜一样的吸引力却丝毫不减。离开罗定，我们又来到了旁边的新兴县，这里是著名的禅都、流都，二者结合，第一个想到的自然就是温泉。泡之前当然先要净身洗头，海飞丝控油绿瓶自然是我的首选，里面的弱酸性亲肤的吸油配方温和不刺激，稍微揉搓一下，泡沫就特别丰富，像小磁铁一样，精准找到藏在头皮里的油脂，还不伤头皮。初春的广东，山林的气味混合着湿冷的空气，侵袭着我们，但温泉就像我们与地心的接口，大地出汗，我们也出汗，雾气弥漫中，大地的能量就这样灌入你的身体，非得把自己泡得红彤彤的，才能心满意足的离去。你们看看洗完以后这个蓬松度啊，压都压不下去，这不轻松实现高颅顶。但第二天的主题好像就没有那么轻松了。当我走进国恩寺，走进六祖慧能的故里，我才知道什么是岭南第一圣域的气场。笼罩在这座寺庙的气氛就截然不同。他们说那就是禅意。然而什么是禅呢？百度告诉我，禅就是静思，静静过滤生活的碎片，修正错误的思维和恶念。那是一种生发智慧的生活方式。当你拥有宁静的心，当你质朴无瑕，回归本真，这便是参透人生。于是似懂非懂中，我抄写了人生中第一段经书，熏香的味道很淡，只有足够专注才能闻到。短短几行文字，从抓耳挠腮到可以感受到笔触的流动。大概禅修就像含一颗话梅，从入口难以忍受的酸涩，到用舌尖舔舐着果核上每一缕滋味，这个过程大概也只有自己才清楚吧。所以新兴的良果名不虚传，每一颗似乎也蕴含了人间百味。最后一站是云城和云安，这里最出名的是各种各样的食材，千奇百怪的食艺。因为这里的地质条件奇特到在市中心就能有一个光怪陆离的溶洞，让你从山的这头穿越到那头。所以独特的地理条件诞生了独特的水质，独特的水质又能做出独特的茶冻豆腐，那种渗水一样鲜嫩的口感，就能让你莫名想到在滴水的石灰岩。你就会觉得，哎，这世间一切真的就是一环扣一环，而这一切似乎又都要归于云浮这个名字。这大概是广东最没存在感的一个城市，但对这里来说，好像一切又都只是浮云。这里总让人感觉到安定，这安定大概是罗定的定，是禅定的定，也是磐石一般的坚定。但这并不是停滞不前，因为禅虽是静思，更是养精蓄锐，蓄势待发。或许我并不了解，但我就是有种直觉，这个西江南江环绕，六祖保佑的云浮，未来可期。